小金搬新家，买了一套新沙发，沙发是真皮，红色的。这沙发设计的很好，那种人性化的设计。两个扶手，坐垫坐得像真人的大腿，一坐下去，立刻有一种被人拥抱的温暖感觉。但有一天，他发现沙发好像没有新买来时那么好用，坐垫不像以前那么舒服，软塌塌的，还掉颜色。天气热了，真皮还散发出难闻的气味。这种现象越来越严重，小金气愤地去找沙发店家要求退换沙发。卖沙发的感到很意外，因为他第一次听到顾客这样的意见。突然，他又好像想起了什么，他问小金：“怎么退色了？”小金把证据，一件染红的衣服往卖沙发的手里一扔，说：“你自己看。”老板用水把衣服一洗，马上打电话报了警。警察赶来了，立刻把小金叫到房子里问话。警察盯着小金，像要看穿小金的五脏六腑。警察问第一句：“你怕吗？”小金一下子紧张了：“我没干坏事，为什么要怕？”警察抽了一口烟，然后慢慢地对小金说：“经我们化验，你衣服上的血迹跟沙发店1月前失踪的女员工血型一样，我们希望你能够配合调查。”